花莲市公所十一号办理了防洪板教育训练活动，期盼透过厂商指导，能够熟悉组装，以备在不时之需时，可以快速预布导水，降低民众的生命财产损失。市长魏家贤也感谢水利署的依注防洪利器，而这种新型的防洪板，相较于传统的沙包以及防水的闸门，相当的轻巧，不但组装快速，更能够有效的抵抗急流。十一号上午，威盛公司的工程师在市公所前广场指导公所同仁来操作防洪板，从组装开始到实际操作，市长魏家贤和公所同仁轮流来组装。由于一片重量不到八公斤，连女性在操作时都丝毫不费力，轻松自如。市长魏家贤感谢水利署补助，也透过花莲县政府交由花莲市有600块的防洪板，要提升花莲市的防汛效能。也非常感谢水利署，中央水利署有这样子的一个防洪板的一个挹注。那我们在去年的时候申请，那今年核拨给花莲县政府，那花莲县政府再转交给花莲市公所，那我们总共得到了600块的防洪板。那我们知道说，过去一般的沙包要堆置的时间非常久，而且耗费的人力也是非常的一个巨大。那我们看看这短时间内就可以组成一排的一个防洪板，那马上可以发挥出防洪防汛的一个导流水量的一个效果，那对我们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帮助，也节省掉非常多的人力，也可以快速的反应如突发的状况。那么未来会持续的来加强员工对于防洪板的组装的一个训练，让整个防洪板能够在未来万一真的要派上用场的时候，能够第一时间来做反应。活动式防洪板是一种可以独立支撑站立的临时性挡水板，专为防范瞬间发生的豪雨或洪水而设计，可以有效阻挡所在区域免受洪患的威胁，以及具有引水改道作用。另外，在隔板的底部设置了橡胶贴条，可以让隔板和地面产生抓地力，让洪水从底部缝隙渗漏进去的水量可以降到最低。记者会换室报道。